弟兄姐妹平安，欢迎收听迦南之声，我是刘应业牧师。5月19日，华世代来了，小心。今天要读的经文记载在士师记第16章到第18章。RPG 我们要祷告的金句记载在诗篇25篇8到9节。耶和华是良善正直的，所以他必指示罪人走正路，他必按公平引领谦卑人，将他的道教训他们。凡遵守他的约和他法度的人，耶和华都以慈爱诚实待他。我们有听过滑坡效应吗？滑坡效应好像是从一个斜坡上滑下来，如果慢慢地从斜坡上滑下来，则可能没有太大的感觉，而如果从高处一下子跳到低处，则会明显感受到身体不适，甚至会感受到那个冲击力，对身体马上会感受到那个撞击力。所以有人说，滑坡的效应就好像是温水煮青蛙一样。今天我们要开始读的这一段的经文，是继续昨天参孙他的故事。他一生里面，他曾经是一代的骁战勇士，无比的英勇，单凭一个人就能战胜1000多人的大英雄。我们有没有发现，在这么多的士师当中，很多的士师都是带领一些团队，至少有好几个人一起是团队的来服侍。而士师，我们看见参孙这位士师是像蓝坡般，只有一个人，都是一个人独来独往，以至于他因为自高自大、任意妄为和放纵情欲，没有人可以提醒。那我们可以知道，几个人一起服侍的团队或者是制度，它可以让人性有一些提醒的作用，因为人总是会有盲点。我们看到参孙今天的经文，很明显的，他陷在那个情欲的网罗，放纵情欲，结果落在敌人的陷阱中，眼睛瞎了，最后壮烈的死在庙宇中。参孙的一生值得我们省思。或许我们会说，哇，我们又不是参孙，我们又不是那个孔武有力的，我们是弱弱的，我们不可能有什么影响力的啦，我们不会像他这样子有这么大的诱惑，不会有这么多人想要陷我们于那个不义呀，不会啦。亲爱弟兄姐妹，上帝给每一个还活着的人，我们有一口气在，主的勇气，主的力气就在我们的当中，我们就能够发挥影响力。而这影响力是好或者是坏呢？那就在于我们怎么决定。当我们靠自己的能力而不是依靠上帝时，往往就是软弱跟失败随之而来。更可怕的是，如果我们是带领着那世代的领袖或群体，我们是领袖，那么我们恐怕毁灭的力量就更大。虽然参孙背叛了上帝，眼睛瞎了之后，我们发现他心里的眼睛反而亮了，反而看得更清楚。最后他的悔改，也用自己的性命和邪恶的仇敌同归于尽。愿我们从参孙成为我们的借鉴，省思我们自己是不是顺服上帝，并愿意以他所赐的才干来服侍他呢？而不是在人性中那可怕的软弱、放纵，以及我们那种为所欲为的
欲望来使我们驱动我们去做那任意妄行的。参孙曾经帮助以色列人制服非利士人，做他们的士师20年。然而因为放纵带来的这个悲惨的收场，是一个世代的结束，也告诉着我们，顺着情欲撒种，必从情欲收败坏。而这个世代也是士师的结束。是真的结束了吗？还是他因为滑是站在滑坡上滑入那个罪恶的深渊呢？是。接下来的章节17章开始，我们就要来探究士师记这整个滑入那深渊的黑暗幽谷里面，是因为道德败坏跟在宗教上他们的悖逆神。所以我们看到第17章开始有一个任意而行的家庭。这个家庭因为母亲真的是也是一个循着自私而没有教导孩子，甚至于把神都拉进来了，而想要祝福孩子。这个真的是儿子糊涂呢，这个妈妈也跟着糊涂。哇！我们看到妈妈竟然把儿子还给他，偷他的钱，还给他的钱拿来做偶像，还放在家中来供奉，口口声声还说是献给耶和华的呢。这位母亲真的是傻了，真不知道耶和华的道，还是他妄称耶和华的名。他活得好像耶和华不在一样。耶和华在哪里他不知道，他只知道好像看得见这个偶像才是这耶和华。任意而行的利未人，我们也看到进入这个家庭，他竟然我们看到他擅敢做祭司。祭司在那时候不是人人可以做的，虽然他是利未人，但却没有做祭司的资格，因为唯有亚伦的后裔才可以。即使是亚伦的后裔也不一定可以做，他必须是完全无缺陷才可以做。这个我们可以看利未记21章16到24节，其实那边是有很清楚的记载祭司的这个资格。而这个年轻的利未人，他却是这样他却是这个自己这个篡位僭越了，随便当祭司，真的是得罪神很多。而这利未人为的是什么？只为了微薄的这个物质为了吃饭，为了生活而做祭司，得罪了神。哎呀，这真的是这个糊里糊涂那个世代，在那个的时候世代，这个移动滑坡中使那个世代，不管是米迦也糊涂了，米迦的妈妈糊涂了，这少年的利未人也都糊涂，真的是一塌糊涂只因为任意而行，想怎么样做就怎么样做。可惜了，我们看到那世代不只是一个家庭，已经扩及到整个支派。当人眼中没有神的时候，不管是个人家庭，一个支派很容易就滑落因为移动的滑坡，谁能站立得住如果我们寻求神，我们就不可能，我们就不会，我们至少我们还有一个神的力量与我们同在，说主你帮助我们，不随着这时代被滑落。我们看到那时代真的是他们寻觅他们想要住的地方，迟迟不能攻克，没有得到居所，而他们没有反省，是因为他们自己任意而行的习性而却是去怪罪东怪罪西，当然也会被欺骗。世事很难料，这5个但族的勇士来到米迦的家，遇到那个也是任意而行做起祭司的利未人这5个探子也不问
这个情友竟也信他是祭司，向他来问神的旨意。他们该知道祭司应该在会幕里侍奉，怎么会走到以法莲的山地做起人家中的祭司来呢？哇，这样的祭司还去问呢，真的是糊涂啦！这位祭司更糊涂了，妄称耶和华的名，随便就给他们回答：你们所行的道路是在耶和华面前的。可怜啊，不分真假，胡乱给人指示，任意妄为。当这5个探子发现了一块世外桃源，安静，与世无争，无人搅扰的时候，这个理想地，这样的发现使他们深深相信那年轻的利未人正是祭司，而他们更任意妄为，引进了罪恶。从此但之主的人掉入拜偶像的风气，都因为人任意而行，甚至强的抢走偶像，为利益而活啊！整个支族都犯罪得罪神，可怜啊！许多人因着看到这样，而也跟着整个掉落。亲爱弟兄姐妹，我们好像觉得离我们很远，不远啦。在滑坡上面移动是一个危险的事情，但我们怎么样不让自己陷于危险？因为这滑坡带动的力量不是人可以阻止的，我们唯有主强大的力量挽回住我们，好不好？我们来默想，在移动的滑坡上前进是危险的，我们如何才能不被这世界滑落到自身的深渊呢？我们看到参孙，他也是在眼睛盲了心却明亮的时候忏悔，他才能够回到神面前，重新完成他人生那独特的任务。虽然最后他身体是死了，但是他至少完成了一个神量给他的使命。愿我们的生命可以醒悟过来，我们朝神给我们的任务，我们全力以赴，恳求神帮助我们。我们一起来祷告。主啊，求你怜悯，主啊，恳求你唤醒我们那糊涂的心。主啊，我们真的无法靠自己，因为在滑坡上面移动着的力量，使我们跟着这世代一直滑落到那罪恶深渊里。唯有你能网住我们。主啊，网住，因为你有拯救之光照亮我们，使我们醒悟过来。主，你有大能大力，主，你使我们因着我们悔改归向你，主，你就救我们脱离那罪恶死亡的罪恶跟辖制里。谢谢主帮助我们，我们这样祈求祷告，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求，阿们。音乐牧师祝福您，今天我们靠着主的大能大力，我们不被这世界滑上那死亡的深渊，而是我们靠着主，我们可以活出主给我们的使命，走向那使命，荣耀上帝，对人有帮助。我们明天见。